上班以后心情很雀跃，而且也轻松了许多。因为还没上班之前总是有很大的压力。那未来读这个当然就是期许自己在未来的一个人生的一个规划上会有另外一个不一样，所以才选择 EMBA 这个考试，这个科系来就读。那抱着满怀期待的心情在上榜了以后，我真的觉得非常感谢全国考训给予我的一个帮助与鼓励。人家说改变命运最快的方法就是读书。那读书因为毕竟自己在生活职场其实充满着很多的一个沉闷想要改变自己未来的一个生活成就我想说 EMBA 刚好跟我的一个工作管理相对的一个重复性，那也可以解决我在管理上面一些疑问然后可以帮助我在职场上有更好的一个成就，所以我就想来学习 EMBA。那接下来我在职场的部分，我也会想要从跨国际化或者走贸易的一个区块出发。那刚好 EMBA 可以给我这方面的一个帮助。那在未来一个同才与同学的一个方面的鼓励帮助，我学习觉得在我未来人生会有更大的一个帮助。在中部我的太太告诉我，在人生可能是最后一个学历，当然一定要慎选学校，她才会无条件的鼓励我、支持我。再就是中兴、东海跟逢甲这三个学校，大概是中部学校的一个翘楚。那在 EMBA 那这个素质、师资也都是会给予我们更大的一个资源。所以我是选择这三个学校来做考取跟就读，那也很谢谢可以让我刚好如愿以偿的一个全部考取。那考取 EMBA 首重大概就是书审，它必须要能够把你的一个优势然后把你的优势，把你的一个个人特质在第一时间呈现给这些书审老师、评审老师，让他们认同你。在接下来第二关口试，你才会比较容易的一个那获取胜利。当然口试他们也会就是说针对你个人的一个资金力，你的 EQ、言谈、口条，或者是说你的公司状况，未来你在公司经营的一个角度来讲，他们会设一些陷阱给你。然后也会尝试一下你对于未来管理的发展如何，都会去试探你。所以我觉得这两关其实首重在书审在第一时间能够把你的优势表现出来，然后再来你的口试口条也要非常的一个清晰明了。当然就是有朋友的一个介绍，说全国考训是一个非常专业而且非常权威的一个辅考机构。然后我在网络上也有比较过，我们的全国考训，它在一个辅考那书审的一个协助、口试的一个训练，都比其他的一个辅考机构还要来的专业，所以我选择了一个我们的全国考训作为我协助辅考的一个非常的有帮助。在书审只能说权威加专业，那可以明了的把你的一个考生的一个优势，然后特质。然后把你的公司状况，可以明确的在第一时间给我们这个书审教授，让他们觉得对你这个人有非常大的一个兴趣。在你的书审，其实我应该算成绩非常高的，可以在书审名列前茅。在口试训练的话，其实分析各个学校他们的一个口试的一个项目，他们的一个询问方法。可以让我们自己先有一部分的安心，然后在于口试评审老师、口试委员，他们可能会问你一些公司的一个状况未来你的一个公司管理，其实也需要我们一些管理学的一些概念，在口试训练这边可以获得一个完整的一个协助。未来如果想要读 EMBA， 当然
它可以再给我们在人生未来给予说很多帮助。但是 EMBA 它毕竟不是一个非常好考取的一个学系，因为它先天上它对于我们的一个身份地位跟我们管理的一个知识上面，它有诸多的要求，所以在书审委员或口试委员，他可能不会倾向一般的一个报考生，让你随便就进来就读，所以选择专业的一个辅考机构，专业的书审服务跟口试训练是必要的。那也期许未来如果考上EMBA的学弟妹也可以说在人生的未来发光发热。